今天装人机匹配路人，竟把我气笑了。哎，媳妇儿，这啥玩意儿？怎么像个人机呢？完了，咱俩好像真匹配到人机了。你看，哎，我早就跟你说玩这游戏就得氪金，要不然就给咱俩匹配人机队友。啊，这人机他还抢我饮料。抢我两瓶了，我把他堵着不让他走了。那就把他炸了呀。他还来喝我饮料。来，我来炸他。小犊子在几楼？三楼。来，扔开，快给他炸了，气死我了。抢就算了，还当着我面喝。嘿，这老小子还会跑。这哎，我找到雷了，来准备拉起我。我今天非得把他给炸了，抢我饮料是吧？哎，烦死了！快拉我一下，快拉我！他不救我！哎呀，他还在喝！老公，你再去找颗雷，把他给炸了！这怎么玩啊？好家伙，不炸我不能玩！哎，他怎么又跑了？我这儿有燃烧瓶，看我火化了他。他着火了，哎，马上倒好吧。哪儿倒了呀？你扔个火都不会扔，真是的。没事，我这还有个雷，你让开。啊，这人机成精了吧？又跑了。哎，来，他进厕所了，你掐个雷跟他自雷。我救你，快点！我没有雷了。哎，我这有车，给他堵里面炸了。哎，又跑了，这游戏玩真无语。走吧，哎，不管他了，咱们上车进圈了。我不行，我今天非得给他炸了。炸我？你再想屁吃？你他妈！看老子不举报了你！哈哈哈哈哈！那个我是我兄弟。